对于猫咪的打喷嚏、流鼻涕甚至咳嗽，我们都是用这个解决。有许多人问，有疱疹、有支原体，还有杯状，都这个吗？对，就跟咱人流感了，不管甲流乙流都是感冒，但是用法用量拿到处一定跟我说，我来教着去做。我家猫这个样子都1年了，咋整呢？还能好不？我的天哪，这么神奇吗？